真正爱自己的时候挺不容易的，为啥呢？当我一想爱自己的时候，哎呀，我说给我自己做点啥吃的呢？我满脑袋都是我儿子媳妇和孙子孩子。然后啊，从走天津舰呐，给身体做大呀，我真的很受益啊。然后就那个多年的，就是那天不膝盖半月板摔伤之后嘛，就走路很费劲啊。然后我就想，我啥前有一天我就还能跑起来，因为我非常喜欢运动呢，坚持运动二十来年了啊。自从膝盖摔伤之后，运动不方便嘛，一走就疼，一走就疼。然后再走多了路的时候，他就肿了。后期的时候就有半年来不走了，然后后期慢慢的就是停下来的就不动了，稍微运动得了。这辟谷期间第一次辟谷八天的时候，第五天我要跑起来，你知道我多高兴啊！哎呀，可下圆了我好几年的梦了。然后等到动起来之后呢，每天早上第一个功课就是出外走天津。然后这段时间呢，又给自己呢整一个小爱好，开始种个小菜园啊。早上起来我先走天津舰来，我再去爱我那小菜去。所以说有的时候想想，其实爱自己的时候难吗？难。但是你当自己转念的想爱的时候也不难，也就放下了。其实有的时候放下的时候很累的，老提着，就像刚才醒来说端着累，那你放下的时候不累，可轻松了。然后哎呀，玩的时候不亦乐乎。然后这段时间圆的重的让我一个感受啥呢，不是说谁啥活能干不能干，就是看你想干不想干，是不是？那我就是一个农民的孩子，为了瞅着爸爸妈妈那前当老农民太苦了，那时候就有一个想法，我一定要走出农村，我不当农民，这一辈子爬大地起早贪黑的多苦啊。所以一个想法就走出来了。那现在想想生活过得太安逸了哈，那走出舒适区呗，那干啥呀？整个地刨大荒，我中间有菜园子也挺好啊，这不就自爱的开始吗？为啥呀？其实干活累不累？干活肯定累，那看你用啥方法去干。所以说你用着一种玩的心态去伺候那小园子，天天早上到那休息跟我那菜宝宝唠几嗑，多好啊。哎，这就啥自娱自乐开始了，不挺好的吗？啊，所以说爱无处不在，就看你怎么去做。所以说我这段时间，因为我自己在爱自己逐渐在落实的过程中，完了我又开始真正落实爱自己了。走走的走到太多累了，然后我现在我买个小车吧，奖励一下。这就是我们村长所说的，觉得你自己做得很好的，给自己一个奖励。然后我就买的，开工之前我就买个小电动车，今天就骑车来的，上次也骑车来的，你看不挺好的吗？什么叫不会爱呢？我觉得现在我做得很好了，是不是？会爱，但是同时呢，也还是，那你说孩子能不想着吗？能不爱吗？那你该爱的时候爱呀，然后再留给自己一点不就好了吗？所以说0.5加上0.5不就等于1吗？就是这样爱。